小回锅。有了，下去打网子装，是不是往家爽了装着？就是那些的。打爽了装着。啊，对呀，对。不说，啊，说鸡蛋就要看见吧，你说，不是过来玩玩，想买吗？啊，唱戏的。玩的，对，啊不，去，还是看不完。我去，可去了。哦，不用这个。到哪个家伙？我都不知道这个是什么派啊？这个是怎么说？怎么说？主人，就是里面的嫩杂，猪杂是吧？就杂。啊，这是我的听不到。那你这叫什么？我知道这土豆有什么名字？别的名啥名字？洋芋。洋芋。啊。我们这里叫洋芋，炒洋芋。宋朝洋芋。对。也是个特别炒嘛，历史。还有特别豆干。这豆是什么豆？白芸豆，这个叫芸豆。这个我知道，这是回锅肉是吧？是，你妈咋个？我吃完。我吃了妈妈拿。三。吃过还是不吃？你妈是。这今年发财啊！我就在那地方出个名。这西北管啥子管不完？管啥子管不完的，还叫白。就是这个我的钱。找。不行，那天你有直播。让看一下。开了吗？这是不是叫辣白菜？叫什么？对，辣白菜。辣白菜。你们那不以为人家的，人家明明叫凉拌白菜，你们说辣白菜。辣了吗？肯定辣了吗？凉拌白菜。哎，凉拌白菜。但是它有辣也可以叫辣白菜了。是的吗？还不是辣白菜。你哥哥，快来玩，2碗。这是大菜是不？下边下去。这一大。老大了，快打开。大去了。哎呀，人家看录像机，你怎么？什么看录像机？
他多少钱？走，等回答。你拿去老长吧？他们我拿错了，我拿整天都拿错。我贵一般贵不知道。我有个粉丝，装不下。反正还是到谁不用，啊不，俺原来差不多一半都考。够了，哪里有一半？谁不干？我得吃个宝宝。好玩的嘛，不是点。不是你好吃的。那不是，俺这不桌子怪肉啊，你随便。够嘛？给。你说多，俺们咋不考虑？不管于。顶好。